哎呀，盾斧也过了，打不出连段就很伤。我除非一直跳舞，但是跳广播体操的话，有一个问题就是动作时间太长了，他那个要一整套的嘛，你中间取消嘛又很亏，然后你在那段时间你其实是没什么机动性的，除非翻滚取消，所以是个很纠结的选择。最好的肯定是那个蹦蹦蹦三连敲，推着摇杆按 A 那个盾击三连敲，然后接一个 XA， 这个连招是最好的，但是在人群之中不太按得出来。哪有太刀上头，太刀起码有上头的资本啊，太刀这个武器，这个什么无敌啦什么这那的这种东西太多了，防反之类的。盾斧给他搞一下，姐，哦呦，这不是打的我，给我吓尿了。没事，我准备烧龙。哎，哎呀，他又不打磁火，又去跟炮虎对战了。别，好乱。哇，超姐能被打断，我真的活了。这个武器啊，你们是想打样吗？哎。有点乱，有点乱，观察一下。好，拉，抽解，全部打到那个蓝光，可以吧？还是要不弹，学会，不是学会啊，就是尽量要不弹，然后观察，尤其是在比较混乱的情况下。Nice， 直接这几波跟兄弟们一起把这个炸盘给他打了。哎呀，我看我动不了，我动不了，完了，要出事。哎，好，来个大姐吧，来个大姐，然后溜了，出去，稳一点，咱们不能第一局就给他送了，那就叫送了。好，再来个大姐，好。开始，超姐，哎，加油，这把不错，感觉
一区咱们打的还可以。哎呀，这个，哎呀，这招我不太会看，就他那招铁墙靠，我总是判断不准。姐，好，我直接溜，呵呵，我直接溜，我根本不跟你们玩。呵呵，观察一下，观察一下，漂亮！我们得找一个猥琐一点的位置开刃，或者是去……哎呀，哎哎哎，给那个！漂亮，漂亮，灵性兄弟，我换个地方。我就趴着了，好，没问题。啊！姐，哎呦！姐，哎哎，去哪了？我的，哎呦，观察一下，观察一下，哦，好，能不能解出来？哎呀，三三三三三，哎呀，至少试了一下嘛，至少试一下。我想说就是在队友操龙动画结束前应该是还可以输出的。哎哎，没事，哎，大姐，大姐解到他那个炸膛的位置，能不能吐个词儿？不错了，别解。拉，拉弱点，滑，开个盾，别，解了吧，不开盾了。倒了，哎呦，吓尿了，哈哈。
我吓尿了。拉。完了。观察一下，好，他放这招，姐，炸疼，哎呀，我屏没打出来，哟，我死了，哎，我活了，哈哈，哎呀，我 GP 了他第一巴掌，不是，应该第一巴掌什么呢 ？GP， 然后第二巴掌，别。小心！大姐，哇！又被打断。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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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有机会。加油加油。我走这儿吧，我走这儿吧。啊，应该走那边了。哎呀，没有超上啊，这个。小心，走一走。哎呀，盾符也过了，还可以吧，还可以吧，还可以吧，兄弟们，这个盾符，嘿嘿嘿，也是13分，啊，我有一些招式还是处理的不太好，因为我盾符玩的不是很多，昨天才有开始好好玩一玩，然后，还是十三台，可以，哎，正好又是一个小时了，那再轮换一波吧。而且为什么每次都是到一个小时的那一场，然后正好过，可能兄弟们也需要磨合一下，没问题，可乐来玩，想来玩的都来，嗯。
哎，觉得还可以的兄弟们，看得有点爽的兄弟们，点赞订阅啊，点赞订阅支持一下绿茶，好吧，让咱们的这个小团体越来越大。